你要骗台湾人是无？为着政权，哦，要骗2500万的台湾人是无？啊，你这政权是阮甲你选出来政权呢？阮甲你选出来政权，你要骗我，什么意思呢？不要思想吼，你是有啥物权呐？思想是帮忙中央的政治。要得住钱，啊！我即马我也得钱，哦，你安怎帮忙呢？政府何必担当呢？政府何必收钱呢？啊，我要借钱呢？啊，所以吼、哦，意见也无相，哦，我就只好我退了，只好退了。